欢迎大家翻翻嚟我 Learn with Tom Lee A Level 嘅 Mathematics A Level 数学。今堂咧亦都系继续翻第三课 Sequence and Series。上一节我哋讲咗 Geometry Sequence and Terms 嘅计法，今堂我哋讲 Finite Geometry Series。同样道理，我哋睇咗个 definition 先。A Geometry Series is the sum of the terms of Geometry Sequence。例如我哋有 Geometry 嘅 Sequence。三、六、十二、廿四，即係每一個 terms 都係乘大兩倍，廿四下一個就係四十八，呢個係一個 geometry 嘅 sequence。咁 geometry series the sum of the first n terms of the geometry sequence。根據上高嘅定義，三、六、十二、廿四係一個 geometry sequence， 但係 geometry series 就係三加六加十二加廿四，一路咁樣加到去 n terms， 呢一個就係 geometry series。我哋有個 formula 去計翻 Sn， 就係 the first geometry series to the terms n， 係等於 a 乘俾一減 r 嘅 n 次方除俾一減 r， 而 r 係唔等於一 ，r 就係個 common ratio， 而 a 就係個 first term 嘅 value。你亦都可以寫成 Sn 等於 a 乘俾 r 嘅 n 次方減一除俾 r 減一 ，r 亦都係不等於一嘅。有咗呢個 formula， 我哋就可以計以下嘅數啦。跟住落嚟就係一連串嘅 exercise。第一條就係我哋要 prove that the sum of the first n term 就係呢一條嘅 formula。因為上面我係知道咗個 formula 就係 Sn 等於 a。乘比一減 r 嘅 n 次方除比一減 r， 而 r 不等於一。而家我哋要做嘅嘢就係要 prove 呢條 formula 係正確嘅。我哋睇下 Sn 其實就係 a 加 ar 加 ar square 一直加到 a n 減一，然之後我哋將左邊同埋右邊乘比 r， 就係 r 乘 Sn 等於 ar 加 ar square。加 AR 三次方，一路咁樣加落去，就係第二條嘅 formula。我係將第一條減第二條，所以一減二，第一條嘅 formula 減第二條嘅 formula， 就會有 Sn 減俾 r，Sn 等於 a 減俾 rn， 因為 a 減零 ，AR 減 AR，AR square 減 AR square， 一路減落去就全部冇曬，咁最後咧剩翻就係 ARn 同埋 a 嘅啫，所以就剩翻 a 減 ar 嘅 n 次方。抽 common factor Sn 抽出嚟，我哋就會有 Sn 乘俾一減 r 等於 a 乘俾一減 r 嘅 n 次方，兩邊除俾一減 r 就會得出 Sn 等於 a 乘俾一減 r 嘅 n 次方除俾一減 r。我哋就 prove 咗呢一條。Exercise one, find the sum of the following geometry series。我哋揾二、六、十八、五十四，一路加到第十個 terms 個數字。B， 我哋知道一零二四減五一二加二五六減一二八，一加一減一加一減，呢個 r 好明顯係一個負數。去到最後一個 terms 係一，加埋曬個 value， 我哋要揾。第二條 ，find the least values of the n such that the sum， 我哋想計下呢個 series 一加二加四加八一路加到第幾多個 terms 啱啱好係 exceed 咗二百萬，啱啱好係超過咗二百萬。第三條 ，find the sum of the following geometry series to three decimal point if necessary， 我哋揾以下嘅 geometry series。然之後個答案，如果一個點數，我哋就會計到小數點後三個位，一共有三條，大家去練習。第四條 ，the first term of the geometry series is a， and the common ratio is square root three， show that s ten equal to 121 a 乘比 square root 三加一。我哋要證明 s 十等於呢一條嘅 formula。我哋知道第一個 term 係 a， 而個 ratio。是 square root 三。第五條 ，A geometry series has first term a and the common ratio two. A different geometry series
has the first term B and the common ratio 3, given that the sum of the fourth terms of both series is the same, show that A 是等于三分之八个 B。 我们知道其中一个 series the first term 就是 A， 个 common ratio 是 2， 另外一个 series first term 是 B， common ratio 是 3。 如果 A 是等于三分之八个 B， 我们要证明一下第一个 series 和第二个 series S4 都会是一样的。 这两条是 exam 的 question 来的， 大家尝试去计算出来。我会同大家一起做第一至到第五条的。第一条 ，find the sums of the following geometry series A part 2+6+18+54+一路加落去，加到第十个 terms B part 1024-512+256+128，一路加到去。 那個 term 是1，這裡我們要找回究竟這個 term 是第幾個 terms。 我計算前就介紹我用的計數機，我用的計數機就是這一隻型號的 Casio的FX3650P。 當然你可以用第二個型號，第二個型號的計法可能有少少不同，因為一路打後的課程將會用到計數機的，因為有些時候我們手計是計不到的。我們計 A part 啦。 A part 就係2+6+18+54，一路加到去第十個 terms。首先我要知道 the first term A， 咁我哋寫翻低啦 ，the first terms A 係等於2，呢個係等於2。The ratio 呢個就係 common ratio，common ratio 咧就係第二個 terms 除第一個 term， 即係6除2，或者第三除第二個 terms 即係18除6。 基本上都是3，所以個 R 是3。我哋代翻入 geometry series 嗰條嘅公式，我哋就會得到啦 S of 10 啦，因為我要計到第十個 term， 所以 S of 10 啦係等於 A 啦 ，R 嘅10次方啦去減1除俾 R 嘅10次方減1。A 就係2 ，R 嘅10次方就係3嘅10次方減1啦，呢度就係3減1。 亦即係2啦，2除俾2即係冇咗，就係3嘅10次方減1。3嘅10次方係等於59049減1啦，就係59048。呢個就係 A part 嘅答案。嗱，呢個係 B part， 我哋要計翻 B part 有少少複雜，就係我哋唔知道呢個1呢個 term 係第幾個 term， 所以我要計翻呢個1個 term 係第幾個 term 先。我哋知道嘅嘢就係 the first term 係1024，R 咧就個 common ratio 咧就係-512除1024，亦即係等於-1/2。如果大家記得上堂我哋點樣計翻嗰個 n 出嚟啦，我哋知道個 n terms 就係 A 嘅 R n 減1次方等於1。 我哋代翻個 R 同個 A 入呢個位置，我哋就會有1024-1個 n 減1啦，係等於1。我哋將個-1個 n 減1寫成咁樣啦，係等於1除俾1024，亦即係等於1024嘅-1次方，係咁呢個。 负二分之一啦，我哋就可以变成-2，呢个咧就系-负 n 加一，就系1024嘅-1。我哋两边都 tick 个-次方啦，我哋就会变成-2 n 减一等于1024。我哋又计到呢一条-2 n 减一等于1024，咁 n 减一啦，如果用 log 嘅话啦。 n 減1啦，就係等於 log 1024咯，除俾 log -2。OK， 咁基本上呢個 log -2我哋做 log 唔到啊，但係我哋可以啦，係將呢個 log -2變成2，就即係我哋當呢一個 ratio 係1/2嘅啫。咁所以啦，基本上你可以寫成啊 log 1024咯。 除俾 log 2，咁一log 1024除俾log 2啦，就係等於 n 減1，亦即係 n 啦
係等於 log 1024除俾 log 二加一。你會發覺啦 ，log 二加一 ，log 1024除俾 log 二加一啦，就係等於11。咁個 n 啦係等於第11個 terms 噶。即是第11個 terms 就會變成1。既然第11個 term 變成1，我們就可以代返個 Sn， 即是 S11 就會等於 A 啦 ,R 的11啦減1除比 R 減1。而 R 本身同埋 A 本身我們都知道 ,A 是1024啦 ,R 是負二分之一啦的11啦減1啦除比 R 減1。即是負二分之一減一 ，OK， 咁就係1024除比負二分之三啦。咁呢個就係負二分之一嘅11次方，咁就二嘅11次方啦，就係2048。OK， 咁都係負數嘅，負一除比2048啦，減俾一。咁你代翻個算式落去啦，去計翻曬佢出嚟啦，亦即係等於683。呢個就係第一條 B part 嘅答案。第二條 ，find the least values of n such that the sum， 我如果你話 sum 係一加二加四加八啦，我哋會計翻個 n 啦，究竟係幾多先至會啱啱好啦，係 exceed 呢個200万。咁我哋個計法亦都好簡單嘅，我哋知道 A 啦係等於一啦，而 R 啦係等於二，照代翻個式落去 ，Sn 啦係等於 A R n 減一啦，除比 R 減一 ，A 就係一啦，所以唔使寫啦 ，R 就係二啦，所以呢度係二嘅 n 次方減一，除比 R 減一，即係二減一，即係除比一，亦即係等於二嘅 n 次方減一。咁二嘅 n 次方减一，我哋要啱啱好大过200万，咁所以200万啦，我用 comma 去分开佢，等大家知道呢个系200万，系6个0嘅，咁亦即系二嘅 n 次方系大过200万加一，即系200万同埋一啦，吓200万加一，跟住我哋就用个 log 啦，我哋就会知道咗个 n 啦系大过 log 200万加一咯，除比 log。咁你等返落個計數機去計返啦，個 n 啦係大過 20.9， 咁個 n 大過 20.9， 即係個 n 等於21啦，因為 n 係一定係整數嚟嘅，個 n 等於21，咁啱啱好啦。如果 n 等於21嘅話啦，嗰個 series 加到第21個 terms 應該大過200万嘅，咁你話係咪究竟係咪真呢？咁你就可以試下代返個 n 落去21呢個部分，你會計到 sn 啦係等於 s21 啦，是等於 A 即係一啦 ，R 嘅 n 次方即係21次方減一除比二減一，亦即係二嘅21次方減一。二嘅21次方用個計數機去計翻出嚟，二嘅21次方係297,152去減一，即係297,151。咁呢個啱啱好啦，係大過200万啦。如果細一個 terms 嘅時候咧，已經係100几万，咁所以係個 terms 係21，個答案就係21。第三條 ，find the Sn of the following geometric series to 3 decimal point。而家我有 A、B、C 三 part， 咁第三條啦，通常有一啲練習題，所以有 A、B、C 三 part。咁我哋第一 part 咧就係一加二加八，一路加到第八個 terms， 亦即係我哋 A part 嚟講啦。我哋代個 A 等於一啦，而 R 係等於二，呢個相當簡單。去到八 term， 我哋揾嘅就係 S 八。咁 S 八咧就係、是、A 啦、一啦、二嘅 R 嘅 n 次方啦 ，R 嘅八次方減一除比二減一，亦即係等於二嘅八次方減一。咁我二嘅八次方用個計數機撳一撳出嚟，二嘅八次方就係等於256減一，即係等於255。这个就是 A part 的答案。这个是第三条的 B part。第三条的 B part 我们要计个 Sn， 但我们不知道个 n 的 value 是多少。所以首先我们计个 n 的 value 先。我们知道 A 是等于三分之二，
而 R 是等于15/4除比2/3，我们计到就是15/4乘比2/3，这里约就剩下5，这里约就剩下2，就是 R 是等于2/5。我们代返个公式就是 UN 是等于 AR 的 N 减1次方，所以UN 我们知道是这个 terms 就是 UN 即是256除比234375，我们就会得到就是2/3乘比2/5的 N 减1次方，就是等于256除比234375。照等返过来就会见到就是2/5的 N 减1次方就会等于这个就乘比256乘比2除比234375是乘比2/3，只要乘下去的，256乘比3就是等于768，768除比234375乘比2就会468750，这个就是2/5的 N 减1，所以 N 减1是等于 log 768除468750，然后除比 log 2/5即是 0.4， 等返上来少少， N 减1就是 log 0.0016384除比 log 0.4，大概是 7.0000001，就是7啦。咁我哋知道咧，就係 n 减一就等于七点几，咁就係 n 咧系等于八。咁首先我哋计到 n 等于八，我哋代翻入个 s 八呢条式落去 ，s 八啦系等于 a 啦 r 嘅八减一次方啦，除比 r 减一。咁 a 就系2/3啦。R 的8次方即是2/5的8次方减1除比这个 R 减1，即是2/2减1，我们计算出来就是2/3乘比-3/5乘比-0.9993446，Okay， 这个是除比9，因为你乘的时候就是除比9，这个负负就得正，所以就是10除比9乘比 0.9993446443， 应该是等于 1.110。 这个是第三条的 C part， 我们会有729减243加81去到-3/1，我们要找 SN。而家個問題就係 n 係第幾個 terms， 我哋唔知道。首先我哋揾咗個 n 先，我哋揾個 n， 我哋知道咧就係 a 等於729啦，而 r 啦係等於-243除比729，亦即係等於-3/1。嗱，我哋想去計個 n 啦，首先我哋 assume 呢一個係正3/1啦，當呢啲全部係正數啦，我哋 assume 呢個係正3/1，我哋就會有 un 啦係等於 a。R 的 N 减1就是等于3/1，我们当这个是正数，所以这个是3/1，所以 A 就是729乘比 R 就是3/1的 N 减1次方是等于3/1，乘了出来两边除比729，我们会有3/1 N 减1等于 1/2187，咁2187啦，系3嘅7次方嚟嘅，所以我哋就会有3/1啦 ，n 减1等于3/1个7次方，我哋就会知道 n 减1等于 7，n 就系等于8。我哋计咗 n 等于8，用我用翻sum of series 嗰条式啦，去计翻究竟 s 8系等于几多？咁 s 8啦系等于 a 乘比 r 嘅
八次方减一啦，就除俾 r 减一，即系 r 减一，代翻个 r 同个 a 入嚟就会七二九咯。今次呢个 r 啦，我哋用翻真正嘅负数嘅 r， 呢度咧就系减一啦。当然呢个系八次方啦，减一除俾负三分之一减一。我哋上下都乘俾嗱，因为呢一个系一个正数嚟嘅，因为负一嘅八次方会系一个正数啦，呢、这个会系一个负数啦。咁我哋乘俾个负嘅话啦，即系上下都乘俾负一啦，我哋就会得出七二九啦。呢、这个系一减俾一 over 三嘅八次方啦，然之后除俾四 over 三啊，因为呢个系正数啊，因为我乘咗俾负一。我哋会计出呢个七二九啦，七二九其实系三嘅六次方嚟嘅。Okay， 乘比呢个通分母嘅时候啦，一嘅通分母啊，同三嘅八次方，即系三嘅八次方啦。咁呢个就系三嘅八次方减一啦，除比三嘅八次方，通咗分母系咪？然之后再除比四 over 三，除比四 over 三，亦即系三嘅六次方乘比三 over 四，再乘比。三八次方减一，除比三嘅八次方，三嘅六次方乘三，即系三嘅七次方除比四咯。呢个三嘅八次方减一咯，就除比三嘅八次方。呢度可以约咗系咪？八次方、七次方约咗就剩翻三，咁三乘四就系十二，即系三嘅八次方减一除比十二。三嘅八次方系六。五六一减一除比十二，亦即系等于六五六零除比十二，亦即系等于五百四十六又三分之二。因为五百四十六点六六六六六六六系无尽嘅，就系五百四十六又三分之二。咁呢个系第三条 C part 嘅答案啦。第四条就系一条证明题嚟嘅。The first terms of the geometric series is A, and the common ratio square root 3. Show that S10 等于 121A 乘比 square root 3加1。我呢一条就好容易嘅啫，呢一条 A 啦系等于 A， the first term 系 A 啦，个 ratio 啊系 square root 3，照代翻 S10 系等于 A 啦，乘比 R。嘅十次方减一除比 square root 三减一，嗱 a 就等于 a 啦，就唔使喐啦。咁上下啦，我又乘比 square root 三加一，所以我哋就会有 square root 三嘅十次方减一啦，乘比 square root 三加一啦。square root 三嘅十次方减一，乘比 square root 三加一，就除比 square root 三减一，乘比 square root 三加一。咁呢個 square 三嘅十次方，即係三嘅五次方。咁如果係正數嘅話咧，就係二百四十三減一咯，就乘比 square 三加一。我哋唔使拆個 square 三出嚟嘅，呢兩個相乘啦，就會係 square 三嘅 square 啦，即係三啦，就減俾一，即係二。咁我哋就會有二百四啊二啦，除俾二啦，乘俾 square 三加一。咁二百四十二除俾二，即系一百二十一个 square root 三加一。Okay， 我唔好唔记得呢度，我系有个 a 嘅。头先我都留咗个 a， 即系个 a 喺出边，所以呢度系有个 a 啦，呢度有个 a。咁个答案啦，我哋证明咗啦，就系等于一百二十一个 a 乘俾 square root 三加一。嗱，第五题呢个系一个考试题嚟嘅，我哋有一个 geometry series 啦 ，has first terms 系 a。ratio 是二，另外一個 geometry series first term 是 b， ratio 是三。如果我哋知道 the fourth term 第四個 terms of both series is the same， 我哋要 show that a 是等於三分之八個 b。咁呢條咧睇起上嚟好似好複雜，其實呢一條先係最簡單。我哋知道咗 the first series 啦，我哋計翻 the first series 啦嗰個嘅 s 四啦，我哋知道咗 s 四啦係會等於。The second series 嘅 S 四，咁 the first series 嘅 S 四啦，就係個 A 一啦 ，A 一即係 A 啦，即係 the first series 啦。
个 R1 啦系等于二啦，我哋照代翻落去，即系话呢个系 A 啦，乘比二嘅 n， 二嘅四次方啊，二嘅四次方减一啦，就除比 R 减一，除比 R 减一即系除比二减一，即系除比一啦。OK， 我哋就会计到啦，二嘅四次方即系十六，十六减一即系十五，我哋计到十五 A 除比一。即是 15A， 是不是？那这个是 15A， 就是第一个 series 的第四个 terms。那第二个 series 的第四个 sum 也是 S4， 不过今次的 A1、A2 是等于 B， R2 是等于3。我们照代入去，我们就会有、B 啦乘比3的四次方减1啦除比3减1。咁 B 我哋唔知啦，咁三嘅四次方照計翻佢出嚟嘅啫，三嘅四次方啦係等於八十一，就係 B 啦，係八十一減一除比三減一係二，咁八十一減一即係八十啦，八十除比二即係四十，就係四十個 B。我哋知道呢個四十個 B 啦係會等於十五個 A， 因為兩個係相等，所以咧就係十五個 A 啦係等於四十個 B。A 咧係等於四十除十五個 B， 亦即係等於八除比三個 B。我哋就證明咗 A 等於八除比三個 B。我哋順利咁 proof 咗出嚟啦。Muchas gracias. Again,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listening to my tutorial videos. And if you need a private tutor for you to get a better mark or better score in your DSE examination in Hong Kong.The SAT examination, or just you want to improve your mathematics and English for your college and university study, please contact me at qingtong929@yahoo.com.hk. My telephone number is +1 852 659 2860 9. 好多谢大家收听我呢个 video. 如果你希望你个 mathematics 同埋你个英文系更加好嘅话咧，你想要一个 private tutor 啦。你可以隨時 contact 我嘅，令到你個 DSE exam 啦，或者你想考 SAT 啦，你亦都可以 contact 我，因為我都有一啲私人嘅補習喺呢一兩方面嘅。多謝大家 ，thank you， 拜拜 ，muchas gracias。